那都要真啊！提个啥？有这上妈妈不啊？么叫我就送了去嘛弄啊不？这个小了不多少家牛天呐，那个小母牛啥的鸡啊，什么马路啥叫小马个啊？什么那多啊？马路啥叫小马个？我去马路啥叫小拉娘？我去那堵马路啥叫小拉家？什么卡吉马路家啦？野马个？我去卡吉马路家啦？野拉了小拉娘。卡吉接下的后来小拉娘。大老姐下大香啊，大老马苏姐下小马个么？大老女马苏姐下小马个，大老车你呀苏苏爱么？大老女马车你呀苏苏啊，你送姐下边面送当啊，再来马下你送姐下边面送那，朋友家来马口里娘么？阿金大佬，阿金下大下啊，阿金你那大将爱么拍上。你那大将啊，山东阿伯山走小拉娘走大，山东走大伯山走那大你阿拉，天走小拉苗。都有这啊提啊，有哈吉那帮养木匠那大那阿拉提都，下个去到咱小包都小拉娘，去到大修。小包都上啊，什么啥都马路啥叫小马我，我去马路啥叫小啊，我去啥都马路啥叫小啊，我找哪怕在家当，我找康家的菜吃啊，小娘给把我怎么靠小拉娘。我把chuẩn bị我怎么靠下家？什么啥都马路啥叫下马我去马路啥叫下啊？有个康啷啷当，我家下拉表。不多少家牛少天呐，和大马你鸟康，咱老婆马子下拉娘，咱老爷少，啊婆马子下啊，有个拉冷塞好。
拉都下拉苗，拉那的走拉白，想啊，我去拉都马路撒脚，想啊不啊。